首先龙骑士的球权好了，给到张宁，两个人的防守找到朱明镇，出手被破坏掉，叶文浩中线招要掩护，继续连续的掩护，犯规犯规先犯规，防备犯规 OK。刚刚上场双方稍微都有点手冷啊，没关系，放轻松，给到张宁，左侧面对周建超，外线空位的机会，外线空位的机会，还是抢到篮板，这个球上中，龙骑士2-0领先。来，我们 J Team 的球迷 ，J Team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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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线招三分没能命中，好像换挡，换挡太好了，换的。朱明镇想要强吃叶文浩，偏了一点点，哎呦，这个篮板 ，pushing。防队犯规，光印的抢篮板犯规，依然是 J Team 的球权。换，协防位置，小千，传统的战术给到内线，刘恒毅，外线中延超传球不错，叶文浩三分能不能进？黄的球。好，我们裁判示意出界，龙骑士的球权，高档找到这边左路朱明镇三分，还是差了一点点。黄的犯规。张宁的一个犯规。宁，他下射有机会，看，他下射有机会。依然是 J Team 这边。中线超，拉开。错位的机会给到内线，哎，这个球有点可惜。大家都不在状态，都有点怕，反倒对面就是打得很有侵略性。换人 ，JTeam 换上朱家荣、杨正，你们想看到了对决啊，张宁对杨正。这边错位，张宁三分险些命中，朱家荣抢到篮板给到杨正，面对张宁连续的试探，反打球没能拿稳，被张宁抢断成功。这个真打得真紧了，打了这么远，二比零。进攻还有三秒，杨正最后一秒强行出手，但是没能骗成犯规，依然是给到张宁，打开。最后三秒钟，郭宏毅，哎，打中，两分有效，龙骑士4-0领先。杨正掩护之后没有换位成功，所以还是内线对内线，刘恒毅这个球，哎呀，有点可惜啊，三秒内线，三秒换小柱，换一会儿，龙骑士请求换人，小柱下一会儿换人。现在场上的位置越来越明确了啊，周瑞对阵朱家荣，
能不能有优势？倒拆，倒拆，倒拆！四秒钟的时间。哎，周睿两分命中。其实我半决赛的心情是很低落，没有给球队带来贡献，然后我就晋级了。我一定需要在决赛里面去爆发，去证明自己。开场6-0 ，J Team 要加油了 ！J Team，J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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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eam， 朱家荣的三分 ，OK， 3 points。J Team 阵营中最稳定的三分射手，32号朱家荣。我上去就投，就很坚决，我得了我们应该是队的第一次得分，是吧？龙骑士的球权。张宁在弧顶突进去了，哎呦，太轻松了！张宁两分拿下，杨正还是没能找到突破的机会，示意给内线。哎 ，J Team 请求换人，黄月球，周睿出手三分。J Team 的球权，这边朱家荣给到张真心，面对大东，没能顶进去。朱家荣后仰跳投没能命中，上篮命中两分，张宁抛投命中。J Team 的球权，错位防守的机会。裁判吹罚了杨正的进攻犯规 ，J Team 请求换人，给到张宁晃开杨正跳投命中两分有效。第一场比赛现在 J Team 3-15落后12分。开场打的就跟梦游似的，我们的气势都没有感觉。我们的球员不知道在想什么，然后杨正觉得自己不被信任，然后他第一节打的就很不开心，你可以看得出来。朱家荣抢到篮板，给到杨正，面对张宁，杨正掩护之后没有换位成功。我上去完全就是懵的，就完全没有信心。他说我处理球不好呢，那我就传球给他看。J Team 请求换人，换下杨正，换上李文浩，让他先去持球，好，让他先去打倒，再让他冲一下。上了一分钟就再也没上过，然后就是感觉是，哎，那个叶文浩累了，你上来换上去让他歇会儿。大家都开局，哎，不能高兴太少啊。